烧缸，你真在网上买挖掘机？那我们把它撬开看一看了。这个箱子很厚啊。大人我方便呀。你这挖机感觉可以哦。当然可以啊，准备。农用小型挖掘机，还像个大玩具似的。你看这质量，还挺厚实的哦。耶，你真是人才啊！在网上买挖掘机，还真给你发过来了。怕什么啊？他敢卖我就敢买啊！耶，你为啥这么喜欢网购啊？网上什么都能买，我买过挖掘机，他都能发过来。交易真的越来越自由了，只有你想不到，没有买不到的。果然有需求就有市场。哇！哎，对了，就是这样。喂，小心我的电动车哦！对的，喂，哇！经过2天的练习啊，这技术突飞猛进，你看这沟都能挖直了。不得不说，这效率真的太高了，一下午就挖了那么多，好快啊！现在有挖掘机方便多了，干活像玩一样啊。以前一把锄头，累得腰酸背痛。还得是机器高效啊！现在时代在进步了，机器慢慢会代替人力的。